欢迎回到 VOA 卫视的直播现场。美国国务院呢，在星期一发表了国际宗教自由报告，对于包括中国等国家在内呢，进行了宗教自由状况的评估。那么有关这份报告的详细内容，下面我们就连线到美国国务院，请美国之音记者杨明来谈谈报告的详细内容。好的，杨明。好的，宇文。那么美国国务院根据呢国会的授权，每年呢对世界范围的宗教自由状况呢进行评估。2011年度呢审议了全球199个国家和地区的宗教自由状况，发现呢在很多地方宗教自由、言论自由和集会自由等并没有受到尊重。其中呢中国的宗教自由状况呢出现了明显的恶化。是，那杨明，我们也知道美国国务院星期一发表了2011年度国际宗教自由报告，指出中国政府在尊重和保护中国的宗教自由方面出现了显著的恶化。报告说，在西藏和其他藏人居住区，这包括加紧对宗教活动的限制，尤其是在喇嘛庙和尼姑庵，中国官员对这些宗教传统活动的干涉加剧了藏人的怨愤，导致2011年至少12名藏人自焚。中国当局继续严厉镇压居住在新疆和其他地区的穆斯林。报告指出，在政治和宗教敏感周年纪念日和事件到来之前，当局的压制加剧，如2008年3月10日藏人地区的抗议和骚乱三周年，3月28日的农奴解放日，7月6日的达赖喇嘛诞辰日，以及7月19日的西藏和平解放60周年庆祝。在国务院的新闻发布会上，美国国际宗教自由无任所大使苏珊·库克说，在上周举行的美中人权对话中，他向中国方面提出的中国宗教自由问题包括家庭教会被视为非法、被取缔的法轮功、维吾尔人和藏人宗教自由、不允许效忠教皇的天主教会合法登记等。他说，40多名藏人自焚表明他们的绝望程度。他指出，美国在言论自由、宗教自由和普世人权方面在继续向中国施压。库克大使说呢，宗教自由是普世人权价值，对社会的稳定、和平与繁荣的必不可少。这个宗教自由报告呢，将献给那些全球为宗教自由而奋斗和献身的人们，其中也包括呢那40多名这个因为这个宗教自由而这个自焚的那些藏人。宇文。是的，杨明，我们刚刚看到了库克大使的谈话啊。那么实际上就在昨天，美国国务卿克林顿他也对这份报告进行了讲话，是不是能请你再谈谈相关的情况呢，杨明？好的，美国国务卿克林顿呢，昨天在美国的智库卡内基国际和平基金会上呢，他这是这样表示的。他说呢，宗教自由是美国的外交政策的基石之一，是美国的外交这个政策的重点。美国致力于通过各种渠道促进的全球范围的宗教自由。他说呢，宗教自由是人权的一部分，是普世价值。任何政府都不应该以任何借口来剥夺其人民的宗教信仰，不能将他们的意志强加于人民。他强调，一个社会越是尊重宗教自由，人民就会越参与这个社会。啊，那么如果他们感受到了迫害，那么他们这个无法行使他们的宗教权利，他们就会感到失望或者绝望。那么这一点呢，克林顿的这番话呢，在中国的这个藏人和维吾尔人，他们反抗当局压制宗教自由的活动中呢，得到了印证。宇文。好的，我们非常感谢杨明在美国国务院为我们所进行的最新报道。